场人造鸡蛋泛滥成灾，成本仅1毛钱，真相到底是怎样的？俗话说民以食为天，饮食不仅满足了老百姓的生活需求，通过饮食搭配更是能保证人们的身体健康。在所有的食物当中，鸡蛋是极具营养价值且十分常见的。以前食物匮乏的时候，鸡蛋甚至成为了病人养病、孕妇坐月子时的重要营养品。中国居民膳食指南中曾指出，每人每天摄入1个鸡蛋，能够维持人体正常的营养需求。更是有研究发现，每天吃鸡蛋的人，心血管事件的死亡风险会比不吃鸡蛋的人风险低 18%。也正是因为鸡蛋的消费群体广泛，销量巨大，网络上也传出了一些关于鸡蛋的安全问题。网络上有媒体部表示，如今市场上的人造鸡蛋泛滥成灾，1颗鸡蛋的成本只有1毛钱，食用这种鸡蛋后会对人体造成严重的危害。那么，这种鸡蛋到底是如何制造的呢？我们平时在市场中购买的鸡蛋真的存在人造鸡蛋吗？1、网络上可怕的人造鸡蛋。近些年，关于人造鸡蛋的传闻在网络上广泛传播，这也引起了被不少消费者的担忧。因为网络上称这种鸡蛋的成本十分低廉，还是一种由化学物质勾兑而成的假鸡蛋，因此很多人都担心这种鸡蛋会对人体造成危害。实际上，我国的央视曾报道过人造鸡蛋的问题，而所谓的人造鸡蛋，指的就是通过化学手段来模拟鸡蛋的外观和质感，从而让其看起来与真实的鸡蛋几乎没有差别。由于是由化学物质制作而成，因此在人食用之后确实会造成一定的危害。一般这种鸡蛋主要分为蛋清、蛋黄和蛋壳3个部分制作而成，其中蛋清和蛋黄的原料是用海藻酸和明胶加入不同的色素之后，模拟蛋清和蛋黄的颜色，再倒入模具中冷却之后，就能够形成蛋清和蛋黄的基本形态。蛋清和蛋黄做好之后，便可以进行制造蛋壳。人造蛋壳的主要成分是碳酸钙，虽说使用模型塑形能够做出鸡蛋的形状，但是想要模仿出鸡蛋的质感却并不容易，需要在碳酸钙中加入一些石膏和添加剂，之后覆盖在已经做好的蛋清和蛋黄外面，经过干燥和固化后就形成了鸡蛋。这些鸡蛋外观上看起来与正常的鸡蛋十分相似，也曾有网络媒体表示，这种鸡蛋的成本价十分低廉，1毛钱就能制作出1个鸡蛋，并且很多网友表示自己买的鸡蛋确实出现过异常情况。那么这是否意味着人造鸡蛋已经在市场上泛滥了呢？2、人造鸡蛋已在市场泛滥。实际上，人造鸡蛋主要分为2种，一种是上文中我们提到的用化学元素制作成的假鸡蛋，另一种就是由植物蛋白制作而成的植物鸡蛋。从当前的市场情况来看，这2种鸡蛋无论是哪种都远没有达到泛滥的程度，其中用化学制造而成的假鸡蛋，成本远没有我们想象的那般低。根据专家的调查发现，想要制作假鸡蛋，必须要使用海藻酸钠、明胶、碳酸钙等化学物质，而制作1公斤假鸡蛋的成本高达40元，如果单纯到市场上购买鸡蛋的话，只需要10元就能买到1公斤。植物鸡蛋的成本更是远高于普通鸡蛋。植物鸡蛋的主要针对人群就是社会上的纯素食主义者，这些鸡蛋是由植物蛋白制作而成。若想要成功制作这些鸡蛋的话，必须要拥有高品质的植物蛋白和十分先进的生产技术，其生产成本也远远高于普通鸡蛋。这些假鸡蛋若是想要在市场上实现盈利的话，必须要以远高于市面鸡蛋价格进行出售。不过普通老百姓也并非是傻子，对于这种价格昂贵的鸡蛋自然少有人购买，因此假鸡蛋若是想要在市面上大规模销售也并不容易。之所以会有人说买过蛋黄像橡胶球一样的假鸡蛋，主要还是因为鸡蛋的质量出现了问题。若是养殖户喂养的鸡饲料中棉子饼的比例过多的话，蛋黄就会变得过硬，鸡蛋煮熟之后就会出现我们口中所说的橡胶鸡蛋。除此之外，如果消费者在购买鸡蛋之后，长时间在温度过低的冰箱中储存鸡蛋，也很有可能会让鸡蛋的蛋黄发生凝胶变化，
这也会让鸡蛋在煮熟之后变得非常有弹性，吃起来如同橡胶一般。虽说这种鸡蛋的口感会发生变化，但是营养价值却丝毫没有改变，依然能放心食用。随着技术的进步和生产规模的扩大，未来假鸡蛋的生产成本或许会有所降低，届时这些鸡蛋在市场上大规模出现也并非没有可能。因此，为了避免这些鸡蛋给我们的身体造成影响，学会如何分辨假鸡蛋就十分重要。3. 人造鸡蛋区分起来十分容易。1. 外观。首先从外观上就能将正常鸡蛋和人造鸡蛋进行区分。正常鸡蛋的表面会有微小的气孔和不规则的纹理，并且触摸起来的手感也十分粗糙。而人造鸡蛋因为是用模具制作而成，因此其外观通常比较光滑，也会缺少天然的纹理细节。由于人造鸡蛋是由色素和各种化学物质制作而成，因此其外观上看起来颜色十分单一且均匀。正常鸡蛋由于鸡的品种和食用的饲料不同，因此在蛋壳上的颜色有白色、棕色等颜色，外观上看起来颜色也并没有那么均匀。2. 口感。人造鸡蛋在口感上也同样与正常鸡蛋不同。正常鸡蛋在进行加热之后会散发出一种独特的腥味，这种味道实际上就是蛋白质和脂肪在进行加热之后散发出的独特味道。人造鸡蛋因为是化学物质合成，非但不会出现这种特殊气味，反而会有化学成分的刺鼻味道。因此在购买鸡蛋的时候，首先查看一下外观，如果颜色过于光滑或者颜色过于单一的话，就一定不要购买。在购买鸡蛋的时候，也可以将鸡蛋轻轻进行晃动，因为鸡蛋内有气室的存在，因此晃动后有沉闷的声音。而人造鸡蛋因为填充物不同，摇动时则会产生不同的声音。买回家后可以先打破看一下鸡蛋内部的情况。正常鸡蛋蛋黄居中却饱满，并且蛋黄蛋白有明显的界限，而人造鸡蛋的蛋黄和蛋白则会因为混合不均而产生异样的颜色。若是打破鸡蛋之后发现任何异常的情况，都一定不要继续食用。从目前的技术来看，鸡蛋的造假技术还难以让其以低廉的价格在市场上大规模销售。但是除了鸡蛋之外，我国老百姓的生活中却存在着一些假食物。虽然它们的外表看起来并没有任何区别，但是食用之后却会对身体造成严重的危害。4. 哪些食物非常容易被造假？ 1. 蜂蜜。第一类容易被造假的食物就是蜂蜜。纯天然的蜂蜜价值并不便宜，因此造假者就会通过在蜂蜜中添加蔗糖、葡萄糖浆以及香精等物质，降低蜂蜜的制造成本，在市场上销售。这些假蜂蜜与真蜂蜜的口感没有任何差别，但是营养却大打折扣。若是长时间食用的话，就会因为糖分摄入过量而引发一系列健康问题。因此，我们在选择蜂蜜的时候，一定要选择那些信誉良好的品牌，并且购买时一定要仔细查看其包装上的标签，注意蜂蜜中的成分以及生产日期，避免购买到假冒伪劣的蜂蜜。2. 牛羊肉。牛羊肉实际上也很容易出现造假的问题，一些不法商贩会使用猪肉、鸭肉以及狐狸肉等肉类经过添加剂的加工之后冒充牛羊肉，尤其是饭店中这种情况更加常见。因此，为了避免吃到假的牛羊肉，我们要尽可能的选择信誉良好的餐厅，并且尽可能的购买生肉进行加工。橄榄油、粉条、红酒等食品也同样是假货的重灾区。因此，在购买这些商品时，无论是线上还是线下，都一定要优先选择那些信誉良好的品牌，并且仔细查看好商品的外观和成分标签。购物时一定要明白一分钱一分货，千万不要因为贪小便宜而买那些质量没有保证的商品。结语：理论上讲，人造鸡蛋确实有可能通过各种化学制剂制作而成，但是这种人造鸡蛋的成本非常高，远远高于市面上出售的鸡蛋。因此，没有人愿意做这种亏本的买卖。而网友们所说的鸡蛋新发硬、橡胶鸡蛋，实际上就是因为鸡蛋变质所出现的情况。不过，虽说鸡蛋造假的可能性不高，但市面上掺假的食物却依然存在。
这就需要我们去掌握一些分辨食物新鲜的方法，尽可能的在正规场所购买食物，这样就能避免对自己和家人的身体健康造成损害。平日里一定要注意饮食安全，若是发现食物出现异味的情况，千万不要食用。我们相信，随着老百姓对食品安全问题的重视程度不断提升，未来食物造假的问题一定会越来越少，为我国老百姓的饮食健康把保驾护航。